甲亢的话呢，主要是要看从甲状腺激素的作用说起。甲状腺素的话，主要在体内和促进代谢有关系。所以甲状腺素在血液里面增高的话呢，它主要就是第一个表现就是高代谢。高代谢呢，表现在各个脏器，都可以出现，比如说呢，心率增快，大汗，烦躁、易怒，容易出现腹泻，这些症状，这是第一类。第二类的话呢，第二个症状就是可以出现甲状腺肿，就是说这个脖子这个地方前面肿大。第三个的话呢，可以出现突眼，这几个呢都是甲亢常见的表现。